Hello，九月初了，我来如约的汇报一下我的减脂成果。从8月12日的这样到9月5日的这样，24天，体重只减了4斤，但是变化是不是挺大的？是因为我的体脂下降了4到5个百分点，尤其是小基数啊，我们就不应该再去关注秤上的那个数字，而是体脂率，因为我们每一个人都有一个标准体重。当你减肥达到你的标准体重之后，你就会发现，再怎么少吃多有氧都没有多大用了，有没有发现？这时候呢，你就应该把减肥变成塑形了。什么是塑形？就是多用无氧增加肌肉含量，提高基础代谢，然后平衡饮食。饮食的干净比少吃要重要。哎，在家里做就是减少调料，减少烹饪步骤；在外面买着吃就是多看配料表，怎么干净怎么来。想速度快一点，肌肉明显一点，就去撸铁。哎，想要身材比例好看一点，紧致一点，在家里运用哑铃练练普拉提，就是练小肌肉群。我具体都做了哪些运动，上2周都已经发过了。之后每一天还会做专栏里面练腹的那个，因为那个本来就是我自用的。然后还增加了3次跑步，我就是这么多。最最最重要的是要有耐心啊！健身的单位是年，我能20多天恢复，是因为我有1000多天的训练基础，我皮下的肌肉量也够。我想给你们传达的，并不是说，哎，你跟着我练20多天就能瘦，而是养成一个良好的运动习惯之后，咱们就能掌控住自己的身体，偶尔放肆几顿也不怕，哎，不会产生身材焦虑，对吧？很多人啊，对运动的认知还停留在我要瘦，所以我才动。这一具身体要跟着我们终身呢、啊。你为了一些短期的目标去形成一些不可逆的损伤，不值当啊！新手先去把核心练好，具备一定的稳定和平衡力之后，再去发展别的方向。每一天不需要太长的时间。记住，少即是多，稳即是快，循序渐进很重要。有关于具体怎么减脂呢，也可以参考一下我的这一篇帖子。总之我想说的就是，一定要聪明的运动，而不是努力的运动。最后，祝你们又健康又瘦。